其实这时候，其实这一次以太跟比特会跌那么凶，有时候不是只是单纯技术面的问题，它其实有一些是重叠的，就有几件事情是重叠，它是因为现在的情绪已经转换了，现在市场情绪已经有转换，它比较没有那么利好。然后现在比特跟以太的现货，他们的现货就大量有资金去流出，然后市场的杠杆合约太多了，像是我们因为现在加密货币市场其实它是24小时制，然后它可以利用杠杆倍数，然后去增加我们的金额。假设我们只有1000U 嘛，我们就可以开100倍杠杆，我们开100倍杠杆就可以提高我们的那个进场的那个金额。那很多造市商跟机构，他们就会利用这一点，他们就不用太多的资金，不用太多的资金，他们不会用太多的资金，然后用杠杆倍数把价格往上冲，就是这样啊。现在就是因为太多杠杆合约，市场的杠杆合约太饱满了，它一口气这时候被清算掉，一口气被清算掉，才会有这种连环爆仓。你们看到这种1根、2根、3根，因为他们在清洗，现在主要在干嘛？在清洗这个市场的合约杠杆。然后现在为什么你看到下跌越来越凶？就是之前下跌回来都会有一部分回调，然后盘整回调，可能在价格再往上拉嘛。那你们现在看到价格一样就是持续卖强，他们几乎没有什么买单买上来，因为现在流动性就是现在的流动性越来越薄，流动性越来越差，所以现在我先讲一下流动性这个东西，就是我们今天市场上要有人去做交易，有人去挂单，去干嘛？这个市场流动性才会是好的，就是挂单部要有东西，它交易深度要是深的，我们才会说这个市场是健康的。我们现在看到订单部越来越小，越来越没有什么订单，所以代表庄家随便一口气砸一个就会有很大的跌幅。我觉得啊，我个人觉得现在比特比较像是像走一个高档的那个，它原本是走一个很大的牛市嘛，它现在是中期回来去修补，在干嘛？在洗杠杆倍数，在洗杠杆。它不是那种洗完杠杆1-2根之后就往上去拉，并不是。所以我们现在其实是要去看结构有没有改变啊，价格有没有往上灌嘛，对不对？因为现在下跌的惯性都还在的啊，做多了的人，我给大家做多人的建议都是不要拿太远，因为其实现在下跌惯性还是有的，除非价格又被拉回去有打结构，